今天是马年新春开红盘的第一天，所以在这里先祝福大家马年行大运，股市赚大钱。那当然，今天整个开盘一度大涨，但是呢，后来有一点点虎头蛇尾。那大家现在最关心的可能是接下来盘势会不会有什么风险？那什么样的类股、什么样的个股还会有机会我们再进场，能够让我们马年就能够马上发？那今天节目就来告诉你。大家好，欢迎收看点石成金，我是韵达投顾陈时辉。今天2月23号礼拜一，也是马年新春的第一天哈。那当然今天的大盘整个拉上来，有一点虎头蛇尾哈。那这个基本上算正常的哈，大家不用过度的担心。那大家看柜买这里就会发觉哈，基本上柜买还是相对的比较强势哈。那整个涨跌家数也表现得相当的不错哈，表示那在过年期间有出场避险的资金呢，确实它是愿意回来的。那只不过因为关税的问题，大家都知道嘛，在过年期间，那川普政府的对等关税被最高法院判定是违法嘛。但是呢，当然他有其他的，他有其他的一些对策嘛。但是这就造成了一个不确定性，那整个美股它也就形成了震荡。那我们台股当然势必也会受影响。所以今天台积电其实没有相当强的，甚至有一大体上的高价股，那基本上都不会太强。但是呢，整个产业面还是相对的好嘛。在过年期间，其实整个产业面释出来的讯息都是不错的嘛。那所以基本上大体上股票都是涨的。好，那接下来大家可能最关心的是，你手中如果过年前有出场的，那我们要去找哪些个股？这个是今天或是说整个接下来这一个礼拜的重点。但是当然我们对盘势要有一定的了解哈。今天整个盘势有一点虎头蛇尾，那这个是正常的。为什么？其实我今天在早盘的时候就发了一通讯息给会员哈，那最重要的就是在告诉会员哈，因为整个台股在休市的期间嘛哈，美股没有太大变动嘛，本来是有利台股为什么？因为资金会归队嘛，但是美国关税问题又起，所以在不确定因素的干扰下，还是会影响资金归队的意愿。所以今日若盘势上冲，很容易会上冲下洗，剧烈震荡。急涨就不要急着进去追哦。但是最近如果因为关税影响了短线有回档，其实反而大家要积极进场。这个是今天盘势的重点，没错嘛一早嘛8点45嘛，对不对？大盘还没开盘嘛，那果然嘛，今天拉上去确实嘛，整个盘势就往下跑了。你追在高点的话，确实是比较吃亏的嘛。那当然，我整个赖的上面我也粉丝们我还是会照顾到的我赖上面也一样写关税仍有变数，大涨不宜急着追价盘势上冲，高档卖压就会出现。目前盘势急涨，不需要去追高那我一样交代回档我们要站在买方理解意思吧因为今天这个盘很容易让你又开始有一点点脑充血了大家看着盘面。哇，很乱很乱，可是其实有一些股票确实冲高之后又往下回。好，那接下来重点不在今天重点在于明天，甚至接下来这些今天红盘的个股会不会继续涨？这个就是今天节目的重点那当然，整个我认为接下来有一些族群大家还是可以多留意那包括低轨卫星毕竟低轨卫星是一个解决的方案那再包括不管是通讯也好，或是马斯克先生的构想，就是把整个 AI 的资料中心搬到低轨卫星上面去虽然有不同的意见确实有不同的意见，但是我认为起码这就彰显了低轨卫星未来的重要。为什么？因为地球的发展基本上饱和了嘛。那接下来地球上很多的资源在饱和的状态下，当然我们就要向外太空发展，这是一定嘛。所以低轨卫星当然它就有它整个发展的空间。人类的科技越来越发展，势必一定往天空跑的，这是一定的那当然首当其冲就是低轨卫星嘛。
你太远的话，那我们现在的科技，坦白讲还是有一点点困难嘛。但低轨卫星现在确实很成熟了嘛，马斯克先生现在都可以回收了嘛。好，那所以呢，我在之前呢就有向大家公开的讲，哪一档？这一档嘛，低轨卫星概念股嘛，那时候它都没涨嘛。啊，那这其实那时候已经低轨卫星大家已经都在讲了嘛，这一档就起基嘛，对不对？我在节目盖牌的嘛，啊，你看那时候它的股价还在这里，而且我持续讲了2天，盖牌了2天，对不对？在1月份嘛，甚至我在赖上面，在1月18号的时候还特别在赖上面解释为什么我看好起基嘛，但后来起基就急涨了嘛。哦，一下子就急涨了4成以上，当然最后哈，它涨了大概快1倍哈，但是我那时候就讲哈，短线基本上我会调节，好，那当然长线是可以赚到更多哈，但是基本上哈，低轨卫星我认为都还有机会，那后来也果然哦，起基涨了之后，那当然它就又回档了哈，又回档了哈，那你说起基还会不会涨？我认为会。为什么？因为低轨卫星才刚开始嘛，啊，大家不要看它这样涨，哇，涨1倍了。那各位，我问你，我们台湾股市有多少股票是涨好几倍的？没错吧？好，那当然，为什么我看好？当然，主要就是因为它未来的发展性，而且这个发展不是说今年、明年就停了，是未来基本上就是要往这个方向走的。啊，但是只不过哈，在股票的选择上面，务实的操作上面，我认为有更好的选择，所以我最近就讲了哪一档，同心电嘛，没错吧？因为我认为它基本上跟起基很像嘛，它也是 SpaceX 星链计划里面的重要供应商嘛。好，那然后其他的还有很多嘛啊，那再加上我也之前一直强调，法人是积极的在买进嘛，所以呢，回跌下来我还特地讲逢回要分批布局，因为我认为它会比价起基，好，因为我认为它是起基第2，你看它都一度回到142，对不对？都一度回到142，然后呢，它后来就默默的往上涨了。好，那在封关那一天是跌的嘛？我是不是讲会再攻的？会再攻的？为什么？因为它前一季基本上哦，你看哦。起基是4.35，对不对？起基4.35哦，那你看哦，它是5.41，它比起基 EPS 还高哎，但股价呢？股价它比起基还低嘛，对不对？同心电现在是今天即使涨停板也才160几嘛，对不对？起基今天是170几嘛，180嘛，收180嘛，甚至一度拉高到200嘛。但同心电赚的比它更多哎，所以当然啦、我就会积极布局同心电嘛。那今天呢？今天当然同心电差一点点涨停板哈，那都没有关系哈。那你看嘛，过年前你好好布局的话，已经17%了嘛，有没有？我说还会再创高嘛？那我认为接下来还会再创高。哦，起基之前不就一路创高吗？对不对？好，所以。包括粉丝们手中如果有的，我认为你都还可以续报哈。我认为接下来它还有空间在哈。那当然，这个就是大家要懂得布局，而且布局呢，你不一定要去追。哦，像我之前讲嘛，我为什么买同心电，是因为那时候起基在上面嘛，对不对？没错吧？所以我那时候有讲，你还有更好的选择嘛，对不对？那时候我讲起基出场了之后呢，那同心电你看嘛。2月6号的时候，那你好好布局起基的话，好好布局同心电的话，对不对？142，那今天一下子，对不对？没错吧？所以有时候我讲，当然股票我不一定强调说今天买，明天马上就赚哦。但是你好好布局的话，其实有的时候一下子啊，没错啊，也会一下子啊。今天165了。142，165，对不对？很快嘛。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当然哈，另外一档也是我之前一直在赖上面也特别强调的嘛。
起基嘛哈，起基刚刚我们看过了嘛哈，瑞轩对不对？而且我还强调了好几次，我也在节目中盖牌嘛，好那时候用周线嘛哈，瑞轩嘛没错吧哈，也盖牌嘛对不对？我一直讲产品结构调整，它营运接下来就要迎来春天了嘛，瑞轩嘛没错吧？结果呢？结果它就后来就开始涨了，对不对？然后呢，短线上当然短线已经涨到快50%了，我就认为说大家不用急着去追了哈。当然后来当然它继续涨啊，那当然我也继续报啊。好，长线的话我当然继续报哈，而且我认为还有机会再攻哈，长线还有机会再攻，手中持股获利续报。因为什么？因为它体质是它整个是迎来春天的哈，年后继续出量上攻，对不对？我还用周线来讲，对不对？结果今天就上去了嘛，今天就上去了嘛。我是不是讲周线会挑战高点，对不对？会过高，没错吧？来，我们来看它过高了没有？过高了嘛？这里嘛，哈，过了嘛？做股票其实就是这样哦，你只要基本上你有一点点耐心，那很多时候它会反馈给你的，而且这个反馈是结结实实、实实在在的。好，这些股票基本上粉丝们每一个人都知道。那你有持续看我节目的，那基本上你应该也都相当清楚啊。我那时候也明明白白的在节目中讲，这些就是我要带着会员进场的。那实际上，其实目前整个股市的结构都还是相当好，只不过大家要留意的就是，你可能要改变过去的方式，你不一定要急着去追。我之前一直讲，那基本上你来我这里的话，你不用害怕，我不会带你在高档拼命，你有更好的选择，对不对？起基做完做同心店嘛，它在低档嘛。瑞轩我们也是布局在低档嘛，对不对？这个道理都一样嘛。另外，我过年前是不是有讲888专案？我会带你好好做布局，马年就一开盘可能就赚大钱了。再讲一档过年前布局的瑞轩，讯息我讲很久了，对不对？这个我相信我的粉丝们，还有你是观众们，大家都很清楚，因为那时候我认为它会补涨，它是 CPU 里面涨最少的。我还用周线讲，啊，你看它高点还在这里，对不对？那时候都还没大涨哦，我还持续的都在赖上面讲，后来就开始涨了，对不对？后来就开始大涨了，那大涨了，我也讲哦，基本上当然你在急涨的话，你就要做一下调节，哦，急涨的话就做一下调节，哦，尤其是你看我们已经都50%了，那所以呢，爆大量有没有？我也特地在节目中讲，爆大量短线就会拉回，所以大家就要留意，但是拉回要站在买方，所以我在过年的那一天还特别讲。季线附近，如果它能跌回来是好买点，但是呢，其实你基本上你如果这里有出的话，基本上你就可以先买回来了，你再分批做进场就好。结果呢，你一进场，今天就涨停板了嘛。那我认为它会再攻前高，那当然我也恭喜会员，有没有？这个就是我讲的888专案。我们在封关最后一天有逢低买进嘛，今天呢就涨停板了。有没有马上发财？没错吧？但是基本上是逢低，所以你可以抱股抱得安安心心啊。因为我不是在高点买的，我不是在高点买，甚至我高点有出嘛，对不对？我讲得清清楚楚嘛，有没有？都50%了嘛，所以我特别讲这个爆大量，那你就要出嘛。上面出了，我们下面好好的接回来，因为我认为它中长线还有得涨。结果呢，我们一布局，今天就对不对？今天就马上赚钱了嘛。那另外还有什么呢？
我相信新春期间大家最了解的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就是我们的国防特别预算嘛。今天军工股、无人机都在动了嘛。当然不一定是涨停板哈，但是我认为接下来还有好戏，好戏还在后头。那所以你过年前好好布局的话，其实你真的是今年马年新春一开红盘，你就马上发财了嘛。不过如果说你没有布局的，还有机会，因为它还没大涨。各位，它还没大涨，也就是说后面还有好戏。那所以如果说你还想要再做布局的，我欢迎大家哈，我们这个专案都还在哈，欢迎大家赶快来，我来带你好好的做布局，包括军工，包括一些像讯芯涨上去了嘛，那还有哪一些 CPU 还有机会？当然有啊，所以在这里欢迎大家，你可以一通电话直接来跟着我做操作。那我们下半阶段，我再告诉各位军工股的机会在哪里。好，我们先休息了。韵达投顾陈老师祝您马年行大运，马上赚大钱，感恩回馈888专案，快扫描 QR code 或搜寻 @gold555888，把您的持股发给我，一起发，马上来电022781090927810909。278109092781090927810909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陈老师祝您马年行大运，马上赚大钱，感恩回馈888专案，快扫描 QR code 或搜寻@gold555888，把您的持股发给我，一起发，马上来电022781090927810909。欢迎回到现场。那我们再来谈军工方面哈。当然，军工我最看好的是无人机还有无人艇哈。那包括之前我讲过哈，整个国防部出来的清单，基本上未来的需求就这么多，再加上整个国外也有需求啊，美国有去红色供应链的需求，所以当然我就看好无人机跟无人艇啊。那当然，无人机里面我最看好雷虎，毕竟它很早就到国外去做布局。那后来呢，他也进一步的拿到美国的 Blue UAS 的认证。这个 Blue UAS 的认证是相当重要的哈，就这一台。为什么？因为它基本上就是美国一个在辨认是不是自己人的一个重要的标签哈。那包括说它上一次你看超过300家企业申请，只有23家通过。为什么？因为红色供应链无所不在，而真的过的其实基本上很多都是国际的大公司。雷虎就明明白白列在里面哈，所以我认为接下来，当然如果说我们整个的军购，那基本上雷虎会是赢家，甚至是大赢家哈。那再加上美国整个的一个去红色供应的大市场，所以我认为接下来雷虎的股价它的表现空间是很大的。所以基本上你看我从去年11月开始，我就开始积极的在布局它了哈。然后呢，当然我就不断的做加码嘛，那当然它一波一波嘛，它一波一波嘛，因为我一直认为它会过这个高点哈，目前这个看法还是不变哈。那当然务实的操作，我常常讲哈，务实的操作，我们认为它会过高的话，我们还是务实的一波一波走嘛。那甚至很多时候跌下来的时候，我就告诉各位要早买点，在整个封关前，对不对？回档的时候就要早买点。你看135。136最低是136，有没有？基本上还有，它还破了136到132.5，那基本上在这一波呢，我在135有在进场。那基本上你若对它有信心的话，你要买135很容易嘛，对不对？然后呢，今天一度拉涨停板，虽然后来没有锁住，没有关系。基本上如果说它在这里还有在震荡的话，都还是机会。那我们在年前的时候，在135也有加码嘛。基本上我加码很多哈，因为什么？因为我就是看好嘛。那我当然看好的
原因理由很多哈，那基本上我在节目中不厌其烦的讲过很多哈。那再加上整个，我认为国防特别预算都是要审的啊，没有一个国家国防预算不审的啦啊。而且我认为我们这些立法院诸公，基本上大家也体认到很多里面的预算，它是要扶植我们国内的军工产业。当然这一部分的预算，我认为它是不大会删减的，因为什么？因为是要扶植国内的嘛，要给自己人的嘛。那所以我认为接下来整个我们国内的这些军工产业，我认为都有机会大涨，包括龙德造船。那当然我也讲过哈，龙德造船基本上它本身的还没有这些利多的时候，它本身的 EPS 就很好了哈。去年大概估计会有5块钱附近哈。那再加上它本身它的在手订单就很多了，而且它今年基本上它扩产，那今年还会再放量。所以基本上，它今年没有这些额外的无人艇的订单的话，那基本上它今年就有6块以上的实力了。那如果再加上无人艇要试单的话，你看它跟国防部也好，跟海巡署也好，都有长期合作。所以接下来这2个部，如果说他们要释出订单的话，那当然，龙德造船就是一个最大的赢家嘛。那所以呢，我也在135、120开始一路做布局嘛。那当然。一路做布局，你还要说懂得出嘛，对不对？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嘛，务实的操作就是这样嘛。出了之后呢，回来再来买嘛。我也明白了，有没有回来分批布局，回档找买点？我就一直讲，回档要找买点，要找买点，然后它就慢慢的，当然它还没大涨哦，但是它就慢慢的涨，对不对？那今天也跳上去了，好。那我认为这个还不是大涨哦。如果说它接下来有震荡的话，都还是机会，都还要找买点。好，那包括亚航都一样哈，这些都还没涨，这个就是大家的机会。亚航的光纤陀螺仪未来是会非常非常重要的。大家看哦，无人机的表演有没有？它要定位那么精准，就要光纤陀螺仪啊，卫星什么等等都需要。还有它的瑞恩2型，基本上如果说国防特别预算有过的话，那基本上。它就要开始生产了。另外，长鸿航太啊，长鸿航太本身它的 EPS 就不错了，那再加上它之前本来就是国防部的舰载的无人机，它是拿到的哈，所以接下来试单它也会有，它也基本上会有利的哈。那我认为这个高点都还会来挑战，所以呢，短线整理都是买点哦，包括中光电都一样。中光电基本上哈，它是过去。国防部试单最大的赢家，好，那你看目前还在底部哈，啊，为什么在底部？因为坦白说，它之前有一点点受本业的影响嘛，哈，它之前本业是等于是背光模组嘛，但是它目前已经开始，大家慢慢的要把它看成它是无人机这一块哈，它公司也表示它积极接下来就是要发展这一块，那所以在整个我们国内，如果说国防预算整个水落石出，然后试单的话，那这些国内的厂商，我认为都有大机会。好，那当然除了这些之外，那像刚刚我讲过的嘛，讯息都涨上去了，对不对？那还有啊，重达还没涨啊。虽然它1月份业绩营收不是很好嘛，好，为什么？因为整个 CPU 那大体上现在才开始要慢慢普及嘛，所以接下来大家就会发觉，其实它的营收会突飞猛进。那目前呢，你看。大体上 CPU 的股票都大涨了，那它是跟博通合作的，没有理由不涨嘛。好，那另外还有什么？还有联电家族的嘛，哈，我认为联电也会涨哦，联电也会涨哦，哈。之前我在封关前我就讲了哈，那它今天虽然没有大涨哦，都还是机会哦，好，包括联电家族的系统都一样哦，啊，这个都是大家的机会。那当然包括机器人哈，像4510的高峰。好像4510的高峰，或是像蒙利，好这些啊大英维，这些都有机会哦。那当然，想要了解这些的，我欢迎大家，你可以锁定我的 LINE 哈，在 LINE 上面我会有更多的说明，毕竟节目时间有限。那当然最重要的是，如果你要直接就受惠的话，欢迎大家马年行大运888专案，欢迎大家一通电话直接来跟着我做操作，我带大家好好做布局，我们马年马上就可以马上发财。在这里也预祝大家操作顺利。
投资有方法，才能轻松点石成金。加入石辉老师 LINE @GOLD555888，每日盘中盘后最新产业投资资讯、盘势分析与精选个股，让您掌握致富关键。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